且招呼中走。愁碎扰心头，心飘飘已凄然，泪向谁流？谁知我身啊殿下爷，哦，夫人金鼎过迎求和，殿下爷定夺啊！过迎来了吧？好，快些传他到此，另一名。你果真是来了嘛？金鼎来了。人嚟，快将这首级带到后营给父王一看。领命。难得月殿上我下凡就咁不聪明牵人头啊。战国平路军迎风将军已经受手，宋主果然是诚信之人，将夫言受听杀却啊！八无太子之言，此上岂敢抗命呢？所以命金鼎亲捧人头过迎，履行太子之约。
一美一舞沙场看几层香梦入温柔自古美人因真是难消受两宵花弄月心愿意纵一马难收自古名将配美人真是苦魂未算佛貌你说是吗为尽忠而殉国，每孝挑情卖风流啊！虽逢内里有缘虚，我都要着衣冠冕来参。七八路
顶啊！帝是沉吟胡帝亦收，月影窥人收不可扬，你何出此言呢？哦，莫非你心事欲诉，已还忧？冇冇冇，心事一啲都冇，你唔好胡乱猜度啊！哦，我都知道，自古美人因最是难消受啊！此上。你何出此言呢？哦、又唔系咁讲啦，因为宋汉双方是对头。太子啊，我都讲过，两国相交，啊、我履行三约而嚟，都系为咗冰释前嫌噶。真嘅？真嘅。不过咁吧。点啊？我逼杀凌卿，又怕你难完呢又啊！丈夫系嫡嫡亲，兄长先至系外家人，我点会为兄长而埋怨丈夫呢？兄受不顾，是可收？如此下流。真少有都怕令人齿冷，话你系一个贱骨头。咁你唔通唔信金顶咯？你就真系贱格啦！听你吟词，你夜雨，真是下贱得啲流啊！一个手级做庄嘅念，如此家。成小友啊，你把兄仇抛老诶后，是个无耻啊之忧啊！此人可杀不可留，恋间情热如禽兽。拜拜。多情与无情相磨和，偏作友。你口问心来，心问口，我对只有爱是并无受。寄封飞龙岭，我赴郎州。若非我痴心一念，你总已变作阶下囚。含羞忍辱都只为似白龙，为爱为情才出丑。把你个敷衍金定，以你个无耻之人，
想今日兄早尽忠报国，你把兄受于不顾，看来你是个不忠不孝不仁不义之人，我怎能与你共姓佳偶啊？白龙太子，我哋未成佳偶，先成怨偶。我来为君来，去为君去，今定此礼，并非自己愿意嘅，乃系宋帝嘅要求。吓、啊，既然宋帝要求嘅，咁你点解又要轻身前来呢？相信我共你当日在关外之情，是否终人泄露啊？你既然以金定为此嘅，好，我亦都不愿多留高辞。阿作，去！我杀受庭，笑即恨，一步江边追逐夜愁。你，我今日杀金定，要敬任辞，路居龙泉，难输有望。想金定当日曾经对我有恩，并非有怨，故而清风无力，杀温柔啫。白龙太子，佢明明系王妃，何以与你姐弟相称？真使我难明其咎啊！其实佢真是我王姐，但是刘妃的亦是佢，因为佢冒认欧阳芳二女。只有献你刀龙流啊！哎呀，皇帝，剑豪无可情，人英有恨，弟是英雄汉，不应乱温柔。见过此人头，认得不
必敷衍受停，以为你勾结敌人，所以要将你捉拿。我怕你翻上嚟向他们求救啊！哼，你今向敌求和，自招罪咎，与人无尤。冇错啦，张伯龙乃是北汉王之子，父王又点会施以佢通敌之利？你此言分明荒谬啊！虽知道秦卿家已将你等嘅身世向主上奏明奏白，其实北汉王并非你两人之父，乃系两位之仇啊！冇错啦，殿下与公主啊，因为当年啊，刘坤本是北汉之臣，可恨佢谋朝夺位，佢诛先帝、夺王妃，行为如同禽兽。若果你唔信嘅，证明你系一个真太子，你身上有半片玉佩遗留噶。哦，你攞嚟对下。玉佩至少在身，我当然系有啦。哎呀，我都亦有半边玉佩，那系先王赐俾先父嘅聘物。咁我预扮龙太子，你添乱巢啊？啊？所说非虚喎。非虚。哦。哎，先话。啊！先王啊！殿下有报，主上带兵将你擒拿。吓啊！将我擒拿啊！大王打起，哎呀妈，天堂有路他不走，地狱无门今日头，准备迎接的在沙场，我誓把仇人来耶，收手，哇，中了左右，准备迎战，领命啊！是我的妹夫啊！哎，你哋两个有玉佩为证，咁我就许你两个共结联仇。多谢兄长。多谢主上。